的抽象哦。
Thank you.
有的人不会长。
有的人可能到40岁了才长，不一定。我爸都50，那不对，40多岁的时候，我爸40岁的时候才长。我记得我小小的时候，他就跟我说，他说他要去拔智齿，那会儿我好像还在上学，然后放假的时候，我爸跟我说，让我陪他去拔智齿。所以智齿这个东西它不一定的，有呀有呀，粉丝过百万肯定要开百万福利会，拔掉没有啥害处，智齿就跟阑尾一样，是人类进化史上一个被淘汰的物件，就是它是一个可有可无的东西。管我现在几岁，就准备下了。我爸只是因为他上面两个长出来了，然后挤到我前面的牙发炎了，我就一手把两边智齿全拔了，然后顺便戴个牙套矫正一下。你没发炎就别去拔，金花哥。尤其是像你的智齿如果没长出来的话，你要拔的话要开刀，要把那个地方的牙龈划开，然后把智齿取出来。但你要说它长出来了，然后让你的牙发炎了，去一拔就拔掉了。
寡不兴安的影响生活啊，对不对？然后关于神经这个，下面的智齿才有面部神经，上面的智齿压不到面部神经的，面部神经从这个地方走的，跟这儿没关系。我西安的，所以如果你们非得要拔，拔尽可能拔上面的，下面的别拔。对，还是那句话，没拔牙，没生病，没事儿，没啥事儿，别去拔牙。用那钱儿给自己买俩大肉包子吃，不比啥都行。我老家西安的，我没在西安，我哪知道下没下雪？不知道。溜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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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拜拜。